阿紫，阿紫，阿紫，哦，奶奶。哎，你找阿紫干啥？干啥子啊？哦，我找阿紫谈点事情，奶奶。阿紫早上今天早上山上干活去了。哦，他没在家吗？哦，没在家了。他去山上干活了吗？嗯。哦，好的好的，谢谢奶奶哦，那我去找他谈点事情啊、哦。好。好，谢谢谢谢奶奶。嗯。哦，山上到底在哪里呢？好像是不是那个、啊、好像是他。阿紫，阿紫，你怎么跑这么远呢、啊、阿飞，怎么知道我在这里啊？我刚刚去你家找你，然后没有人，然后你奶奶告诉我说你到山里来干活来了，我就跟上来了。我过来挖土了。那么大的太阳，你回去坐着等我吧，我挖完了就下来。我哥，你在说什么呢？我昨晚不是告诉过你吗，我会留在村里帮助村里的人，也帮助你。来吧，你把锄头给我，我来挖吧。你又没干过这种活，算了，我自己来吧。你不会的，你是妈妈学就可以了。我最来就可以拉我一个。来，你给我坐着吧。给我吧。而且都要弄脏泥土了。你帮我拿着一下。哎呦，好硬哦！是不是好久没有下雨了？对啊，有点挖不动。对了，这些土挖来有什么用呢？我挖来做一点那个萝卜给那个牛吃呀。原来是这样子。对啊，没有这个萝卜的话，以后那个牛就没得吃了。看我大展身手！哎呦，厉不厉害？很厉害，很厉害。我学东西一般学的。阿伟哥，你应该没做过这样子的活吧？阿伟哥，你好厉害哦！真的没想到你还会干这些。哪有你厉害哦？你看啊，你大早上的就挖了这么大个地，而且太阳这么大。这个不是今天挖的，挖了好几天了的。不管怎么样，也比我厉害嘛。但是我的话，你习惯了嘛，从小就挖这些长大，所以呢已经习惯了。你的话不一样呀，你以前都没干过这种活。没事，我也慢慢跟着你学，以后要和你一样的优秀，和你一样的厉害。对啊，我给你饿了吧，我们回去做饭吃吧。我还好吧，你饿了的话我们就回去吧。走吧。是吧。好热啊，我哥。对，有点热。我给你找个地方坐着吧，我去做饭。你会做什么饭呢？我做鸡呀。啊？做鸡？嗯。坐着吧。不会吧、嗯、哦，原来是你说的做鸡是做这个鸡啊。你说什么？吓我一跳。没事没事。对了，你逮只鸡干嘛呢？就来吃呀。哎，做什么做？不放了放了。哎呀，你每次都这样啊，伟哥。你听话，我们随便都得吃就行了，你不用那么客气好吗？没事的，这个鸡又不是个母鸡，这个是个公鸡，它不会下蛋，所以呢可以就来吃，它已经很老了的。再不会下蛋吗？也这么大只鸡，我们三个吃得完吗？吃不完，每天继续吃呀。刚好今天你也在，我奶奶也在。赶快放了放了，我随便弄点便饭就行了。阿伟哥，你每次都对我那么见外，那么客气的话，我就生气了。你以后不要来找我玩。哎，那好吧，好吧。你坐着吧。好，阿紫。啊？要不要帮忙？不用了，伟哥，你坐着就可以了。你这是在烤鸡吗？没有啊，我在烧那个毛呀。这样也可以啊。对啊，这样子烧出来的鸡，等下鸡肉会更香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子的哦。嗯，对的。小心一点哦，不要烫到了。啊。慢点，慢点。要不要帮忙？没事，我来就可以了。辛苦了，阿紫。辛苦啥呀？做个饭。还能弄得这么干净啊，看起来挺好吃的样子。是吗？嗯、啊，很干净的。哎，可以吃了。这么快啊？对啊。都好了吗？你快尝尝吧。哦，可以吃了是吧？啊。就这么在地下吃是吧？对呀、啊嗯。好好，你快吃。你也照下来一起吃吧。我叫我奶奶来吃。好，嗯，好。哦。
奶奶来了，快点坐下来一起吃吧。吃啊，嗯，坐坐，奶奶吃哦，嗯，坐下来一起吃吧。吃啊，我说你尝一下好不好吃？好，吃吃那个东西。嗯，一起吃吧，一起吃。东西丢，我尝一下。嗯，自己来吧，自己来，别客气。你尝一下好不好吃？好。嗯，太香了。好吃吗？那多吃一点啊，伟哥。好好吃哦。这个好喝，嗯，那多吃一点，多吃多吃多吃，好，多吃两口，尝一下肉啊，嗯，太好吃了，嗯，没想到阿紫的手艺还是这么好，谢谢，嗯，快点吃吧，奶奶，哦，吃吃多吃，我明天多吃。阿紫的手艺真不错，那多吃一点，伟哥，嗯，我都吃饱了，吃吃，哦，都吃掉了嘛，那都是吃嘛，嗯，慢慢吃吧，你们两个吃，我吃饱了，那阿紫时间也不早了，我就先回去了，啊，多吃一点嘛，伟哥，我吃饱了，然后明天再上来，然后我也回去想一想，然后怎么把崔颖住起来，好不好？谢谢啊，伟哥，还给我这么客气干嘛？好，就可以见外了，好。那我就先走了啊，嗯，妈妈吃，嗯，好吧，奶奶我走了，嗯，吃饱了我，嗯，吃饱了我走了，不用说了，你吃你的吧，阿紫，好的，拜拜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欢呼声仍飘在空气里，像空无一人一样华丽。